王一博做手撕鸡会成功吗？3月6号，天天向上官微发布一段王一博制作手撕鸡的视频。厨房小白波波下厨的首要困难就是撕不开这只鸡，这第一步都进行不下去，后面还能成功吗？哇，受不了啊！这么难撕，哇！哎呦，这样子怎么这么难？哇，这么难撕啊！手撕生鸡已经不是一博第一次搞迷惑行为啦，什么在地上立手机，剪彩的时候剪到最后变手撕，装阿姨抖头巾是拍照等等，脑洞真的是很清奇咯。芒果拉新闻，虽然一博长着精致偶像脸，但内心其实是一个搞笑艺人。好的。